今天日本人来到的是南京的一个农场。我觉得如果想进入农业社会，那除了要考三轮车驾照，还要知道如何抓鸡吧。台湾的红羽土鸡，那这个红羽土鸡在我们本场养殖后呢，我们就给它取名商品名叫红标鸡。所以为什么刚刚看到大门口有红标鸡农场，有一个放风口的，对，他们可以出来这里玩，对他们可以出来玩，是刚刚好的大小，对太大的话，烤得太快后，然后就会变得很韧。所以为什么我们的烧鸟串呢是很 Q 弹的口感？这就是50米是我们制定的一个标准。对，那我抓一下气。有点轻松。哇，第一次抓鸡，它也不会乱动，它很乖的。鸡很喜欢。对，它不怕我。它拉着的啊。那个它没有那个，只有脚上离合器吗？没。前面弯很大哦，慢一点。考完三轮车驾照之后，这么快用上了。抓好，你们都抓好。一只鸡，第一次拿，切开，从中间一刀下去，不要切太深。哦。用炭火烤的真的很香。好，我尝尝看。很好吃。能不能帮我想一下台词？厉害。哇，软骨，每个部位都有，这里面。对，这里面一共是19个部位，然后26串。农场的红标鸡真的太好吃了，是不是在屏幕前的大家也想尝一下了？